明明张艺兴已在舞台上放下话筒，为何现场他的歌声仍在继续？这次的跨年演唱会上，张艺兴一首《大花轿》杀疯全网。然而，不少细心的网友却发现，他在跳舞时明明放下了话筒，但歌声却没有中断。这一幕让不少观众心生疑惑，甚至有人草率质疑假唱。然而，了解舞台幕后的专业逻辑，才懂是外行人不懂的行业秘密。作为顶级唱跳歌手，张艺兴的舞台常包含高强度舞蹈动作，瞬间肢体发力可能导致气息波动。为保障表演完整性，行业会采用预录和声伴唱轨作为电音，而非替代现场演唱。张艺兴放下话筒时延续的歌声，正是这类补充音轨的作用。其实这已是行业常态。前不久 F4 的演唱会现场，阿信表演时一脚踩空摔下舞台，现场也仍旧传出歌声，便是依赖同样的技术逻辑。果然，我们还是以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。